韩国人气女团 BLACKPINK 正在举行世界巡演，上周六日到印尼雅加达开唱，现场涌入7万多名粉丝，不过却出现意外小插曲。26岁的成员 Rose 在表演个人舞台时，只见她身穿黑色露背短裙，性感登场。没想到唱到一半，走到舞台前方时，削肩露背装绑带突然松脱，眼看快要走光 ，Rose 赶紧压住胸口，双手夹紧固定衣服，用眼神跟后方的男舞者求救。好在舞者也很机警，惊觉不对，立刻出手帮忙，拨开 Rose 的长发，重新把衣服绑好。不过在整个过程中 ，Rose 都没有放下麦克风，而是临危不乱的继续唱，敬业的态度也获得粉丝赞赏。BLACKPINK 从去年10月开始展开世界巡演，1月唱回亚洲，这礼拜六日终于要来台湾，在高雄国家体育场开唱，不少粉丝已经迫不及待要见到心目中的女神们。30分钟记者龚轩宇台报道。